stop for real. Stop. Ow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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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可以先猜一下，视频上的情景是发生在哪里？这看着也不像是医院，怎么会有如此惨烈的叫声呢？实际上，这是一家专门为智障人士服务的行为研究中心 JRC， 听着倒是挺高大上的，可背地里就是一所彻头彻尾的人间炼狱。视频当中的惨叫就是来自一名智障青少年，他在7个小时内被电击了31次。不过这些都只是 JRC 的常规操作罢了。为了规范并治疗智障人士的行为，他们还发明了一种设备，可以随时对行为不规范的人进行电击惩罚，残忍程度堪比任何一个死亡集中营。更可怕的是，尽管多年来 JRC 屡次被曝光，群众请愿关停，但它仍然在正常运营中。JRC 全称为罗德堡法官教育中心，来自美国马萨诸塞州。1971年，心理学家马修·伊斯雷尔在罗德岛创立了最初的行为研究所，他专门收容那些有发育障碍、情绪障碍和自闭症行为的人，通过治疗帮助他们改掉不良行为。最初马修手里只有2名患者，一个是自闭症，而另外一个确诊为精神分裂。其实他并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治疗方案，唯一可以做的就是患者一旦犯错，马修就会施加暴力。为了不留下明显的伤口，他并不会拳打脚踢，而是喜欢打耳光、掐屁股。除此之外，他还会在患者舌头上放辣椒，偶尔还会强迫他们闻氨气的味道。在我们看来，这就是妥妥的虐待。可马修坚称自己采用的是厌恶疗法。那么什么是厌恶疗法呢？它又称作为对抗性发射疗法，是典型的行为治疗法之一。简单点来说，就是把想治疗的不良行为与某种惩罚结合在一起，从而抑制或者消除患者不良行为的发生频率。经过长时间的强化，患者就会形成条件反射，以此杜绝各种不良行为。而厌恶疗法的手段之一就是电击，但由于这种治疗法太过于粗暴，关于如何划分治疗和伤害之间的界限，一直就存在很大的争议。但不管怎么样，行为研究所的规模是越来越大了。在上世纪90年代，马修还发明了 GED， 这是一种用于对不守规矩的患者实施电击刺激的装置，通常配合管理者使用，也算是解放了马修的双手。这台设备只要工作人员使用遥控器远程就能控制，持续时间大约在2秒钟。通过这样的电击刺激，患者就能感受到疼痛，从而阻止他继续进行危险的行为。而另外一边，患者需要24小时随身携带 GED， 他们的四肢和躯干上时刻都得贴着电极，那就意味着他们随时都有可能遭受电击。虽说电击持续就2秒钟，但电荷瞬间可以达到40毫安左右。被电的那一刹那，就像是被千百只蜜蜂给叮了一样，属实是不好受。关于 GED 设备的争议， JRC 声称大多数时候他们都采用积极的引导疗法，除非在积极引导失败后才会使用厌恶疗法，而且他们可以保证 GED 绝对是他们利用的最后手段。可事实证明， GED 成为了所有患者都摆脱不了的噩梦，即使到了晚上，大多数患者都必须佩戴它，保持设备开启的状态后方可入睡。但是身上绑着电极的话，该如何以相对舒适的姿势躺在床上呢？更不要说安安稳稳的睡上一觉。而离谱的是，除去 GED 之外，每个房间每张床都有警报器，但凡有人在床上动静大一点，就会发出响亮的警报，整个房子都能听到，吵得不得安宁。所以许多患者都抱怨，在 JRC 度过的每一天都睡不好觉，白天担惊受怕不说，晚上还怕做噩梦导致警报器响了，日子是过得胆战心惊的。另外，关于这个 GED 启动的理由还非常的荒谬，有些甚至让人匪夷所思。就比如，一旦佩戴的人不够整洁，或者把自己的腿绕在椅子腿上的时候，就要备受惩罚。还有一些明令禁止的情况，就比如患者不能一被吓到后大声尖叫，又或者在未经允许的情况下擅自使用卫生间。要是在此情况下，患者没能忍住随地大小便，那更是雪上加霜。可以说，大多数 GED 的启动都是控制人员主观操作的。不过 JRC 坚持认为，对于那些需要纠正行为的人而言，使用 GED 的利大于弊。马修也曾经在采访当中说过， GED 和眼镜、助听器的功能是一致的，所有患者必须长期佩戴，因为他们面对的群体很特殊。部分患者有时候会无缘无故的撞头、咬人、拔掉牙齿，甚至还会试图挖自己或者别人的眼睛。有了 GED 之后，工作人员就能够远程操控，及时制止患者自残或其他严重的暴力行为。可是那些从未有过自残或者袭击前科的孩子，难道就不能免受这一遭吗？可不管怎么样， JRC 坚持认为 GED 是教育计划当中非常重要的一环，它可以让孩子忘掉那些问题行为，因此使用该设备的好处会远远超过它潜在的风险。
根据一位患者回忆，与 GED 一起生活的每一分钟都很焦虑，他变得难以进食和入睡，还要时刻警惕自己会不会做错事，突然被电击，这不仅不利于治疗，反而会让人变得过分偏执。而且就算是 GED 1代这个最基础的装置，它的威力就足以烧伤患者的皮肤，留下永远的伤疤，更不要说马修后来设计的进阶版本 GED 2代、3代、4代了。这位患者还想起自己当时被电击后，在很长一段时间里面，左边的小腿都没有知觉了，而且在将近1年的时间里，脚底像是被火烧了一样疼，膝盖以下的皮肤又都是麻木的，没有任何痛感。很明显，在 JRC 患者无法通过积极的形式得到有效治疗，与其说他们采用的是治疗方法，还不如直接说是惩罚方法。孩子们饿肚子就要被关小黑屋，这些都是家常便饭。JRC 的工作人员很懂得该如何羞辱他们。其中一名患者分享了自己被强行穿戴尿不湿的经历。他大概在10几岁的时候被送进了 JRC， 由于他上厕所的次数频繁，工作人员觉得解开束缚太过麻烦，于是就强行给他穿上了尿不湿。这不仅无法帮助他改善这一行为，反而让他觉得羞耻。可是谁敢有异议，就会被电击。还记得视频开头的那个男孩吗？他是18岁的安德烈·麦克林斯。他患有自闭症，之所以遭受严重的电击，是因为在被要求脱外套的时候，他没有听从指令。而这次的惩罚并不像往常的那么简单。安德烈被绑在了一块大的木板上面，戴着头盔，保持脑袋朝下的动作。随着工作人员一次次的电击，安德烈疼得大声呼救，工作人员则在他身体周围时不时的调整电击，以减少烧伤痕迹。这恐怕是安德烈人生当中最黑暗的一天了。他被折磨了将近7个小时，电击次数至少有31次。他明明多次恳求工作人员停下，但都被一一无视。事后他不可避免地陷入情绪紧张，好几天都没有办法进食，就连走路都不会了。实际上，有过安德烈同款遭遇的孩子至少还有100多个，其中有48名孩子被电击折磨了至少5年之久，而且还没有丝毫要停下的迹象。当出去的患者回忆起 JRC 的工作人员，他们还能清楚地记得，这些人的腰间总是佩戴着一串盒子，上面贴着孩子们的照片。只要他们出现违反规定的行为，工作人员就会把手伸进这个专属的盒子，毫不犹豫地按下按钮。那些不乖的孩子就会瞬间感受到有2秒的电流穿过，立刻变得老实。残忍的是，实施酷刑是工作人员最擅长的事情了。每天的饭菜都是被分成好几个小杯子放在孩子们面前，如果他们不吃或者发呆超过5秒钟，工作人员就会扔掉一只杯子。等饭菜全部被扔光，那就意味着这个孩子当天没有办法吃到正常饭菜了。而工作人员只会在一天结束后给孩子一碗恶心的混合物，上面还会撒上干粉，为的是进一步惩罚孩子。工作人员还会规定只能等到晚上11点过后才能吃它，所以吃饭时间孩子们往往不敢造次，不然又是饿肚子，说不定还要被电击，这就等同于训练一帮动物了。1985年，22岁的自闭症患者文森特在受惩罚过程中去世。虽然工作人员明确了解文森特患有癫痫史，但在他不小心发出声音后，还是面临惩罚。文森特被迫戴上会发出白噪音的头盔，可没过多久他就癫痫发作，最后窒息而亡。1990年，19岁的琳达·科内利森死于胃肠穿孔。在去世前，琳达正在接受挨饿惩罚。但显然他早就出现了明显的不适，可每当琳达流露出痛苦的表情时，就会被工作人员定义为违规。身体不适还要挨饿受惩罚，最终琳达还是没能坚持下去。他在这地狱般的 JRC 已经生活了7年之久，或许这样的结局对他来说也是一种解脱。JRC 为何要对这些患者做出如此丧尽天良的事情？难道仅仅是为了治疗吗？事实上，背后的真相令人大跌眼镜。这些孩子才是真正的摇钱树。根据纽约杂志报道，2000年至2005年间 ，JRC 的年收入从1800万美元增长至超过5000万美元。所以，它看似是一个非盈利机构，没有什么赚钱的业务，可实际上，每个孩子每年的费用就高达22万美元，而且都是由州政府支出。然而，尽管多方抗议，包括奥巴马、联合国和法院系统都提出过上诉 ，JRC 仍然能够照常营业。看来是没少花钱游说联邦议员和立法机构了。只要纳税够多，自然而然的就有了保护伞。据最新统计，2020年 JRC 的收入突破新高，达到了7900万美元。不仅如此，校长和一些高管也收入颇丰。前者获得了35.4万美元，而后者的收入也在10到20万美元之间。他们好像也不担心被起诉。据说之前 JRC 从一个州搬到了另外一个州，就是为了逃避法律纠纷，一切都是有备而来的。可能大家都很奇怪，
为什么明知道 JRC 的生活环境极差，还要把孩子送进去呢？其实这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，那就是 JRC 太会忽悠人了。他们展示给患者父母和记者看的视频画面中，孩子们通过积极治疗后都发生了显著的变化，而且每当有外人来访问时，也都是一片祥和的美好场景。可当父母们发现端倪、质疑或投诉 JRC 时，他们又会换一副嘴脸，在威胁父母的同时，更会对孩子不利。而且在通常情况下，父母是看不到孩子在 JRC 的全部监控记录的。当然，那些文字记录也都是可以作假的，所以父母压根就看不清孩子在里面过的是什么日子。而更可悲的是，也有一部分家长只求结果，根本就不在意孩子的死活。只能说可怜了这一特殊群体。总体上来说 ，GED 的作用是有害的。虽然它能够立刻让孩子知道自己当前的行为是错误的，但时间一长，再加上上述那些离谱的违规操作，先不说肉体上会承受多少伤害，孩子们肯定会不可避免地产生创伤后应激障碍，像焦虑、抑郁的风险也将进一步提升。这对本就残缺的一颗脆弱心灵来说，更是直坠谷底。可悲的是，即使所有人都知道 JRC 是披着非盈利的慈善外衣，但仍然撼动不了这棵大树，因为利益链条早就已经根深蒂固了。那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。你们对这个 JRC 有什么看法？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。如果觉得视频做得还不错的话，也别忘了点赞、收藏和投币。我是正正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